好，然后我们请教一下吕玉佩老师，哪些姓名笔画的女人吃得苦中苦呢？好的，我们要看的是名字的人格跟总格，所以大家人格总格的笔画拿出来看一看啊、哦。子璇呢，她的人格是19画，总格是24画。嗯，那东东呢，本名好，人格是18画，总格是33画啊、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揭晓什么样笔画的女人呢？她可以吃得苦中苦。第一个组合就是，她在吃苦的时候，她懂得苦中作乐哦。人格总格如果分别出现了11，子璇的19、25、29、35、39、47跟49的人，其实哈、哦。没有任何一个人一生下来都是一帆风顺的，那在一个人在成长的过程当中呢，总是会遇到很多的困难跟挫折，就看你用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去面对这样的一个困难。那这些笔画的人呢，其实呢，他们的个性是非常硬的、哦、他们并不是没有烦恼没有困难，而是说他们懂得呢苦中作乐，当他遇到挫折的时候呢，他会给自己找乐子，然后呢来释放自己的情绪。其实当他们面对困难的时候、哦、他内心会当然不平衡会有，但是没多久他就会产生一种正能量。那这个正能量一出来的时候，他就不会去怨天尤人去怪了，为什么别人的孩子都很健康，我就会遇到这样的问题。 那这个正能量呢，支撑着是支撑他往前走的一个原动力，然后他会跟自己催眠，告诉自己凡事都会过去的，就像子璇刚刚说的那个样子啊。那既然呢凡事都会过去，目前还是要过，那我还不如用乐观的态度来面对现在的生活。所以对未来呢，他们一直都是有期盼的。人只要有期盼，有这个念想呢，盼头它就会出现。因此呢，他这个观念一改的时候，他的生活就会过得比较开心一些。他们很懂得放自己一马。因为有一些既成事实的事情你改变不了，你如果一直纠结在其中的话，那就是跟自己情绪过不去，对，这就会形成了一个恶性循环。所以呢，这个笔画的人、啊、他是一个很懂得自我激励，很懂得自己给自己充电的人。所以呢，当困难一来的时候，你说他会不会哭？会，他晚上哭，但是呢，他白天呢，他用正面很积极的态度来面对别人，所以一般人都看不到，其实他晚上哭的那种惨状，所以他们的内心是非常强大的哦。好，我们来看呢，第二个组合呢，这种人叫做先吃苦后吃甜哦。人格总格如果出现了12、24，又是子璇的总格啊、哦，28、36、41、48、52跟55啊，这个笔画的人叫做白手成家。就是不管未来他事业呢有多大的一个成就，他完全都是靠自己的双手，不是靠住家人朋友的力量打拼出来的。那这种笔画的人在年轻的时候，他的经历几乎可以说是磕磕碰碰，你要遇到说、人生什么样的一种困难一些挫折，其实他们都这样走过，不过他们很愿意走过这样的一个困难，就是因为他有这样的一个毅力，所以换得他后半生他可以尝到甜美的果实。其实每个人的挫折真的是不同，这些笔画的人他要如果要写故事的话，每个人都可以写出自己的一本书出来，经历的一些过程。但是呢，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，就是他们的耐力非常的强，对于事情的产生呢，他就是属于那种默默做甘愿受，所以呢，他的工作态度就是执着，我认同这件事情我就是做下去。所以有一句话说啊，那个戏棚你站久了，那个位置久了就是你的，就是属于他们。所以他们 很会把自己定位在一个位置上面，然后呢在这个上面呢站稳了脚步，因为站稳了脚步有了基础，前面的付出前面的辛苦到最后都会化成一股养分，那这个养分呢就是冲刺的让他往上冲的一个原动力、哦、所以他们的、成果啦甜果是靠他后天努力出来的，但是很多人都没有看到他们前面的付出的成果，因为一般人看成功都看到说你好成功啊，你好行了、啊，可是不知道他这个成功的过程当中，他付了多少的眼泪跟汗水。所以在舞台上有那么一句话啊，台上几分钟，3分钟，台下10年功，这个都是辛苦磨练出来的。那不管怎么讲了，这两个组合呢，你对到的人，现在再怎么苦，到最后都是一个善果，所以不要为眼前的挫折呢就
把自己给判了死刑了，认为自己就是不行。其实这个笔画你行的这两个组合就给大家做参考。那当然我们知道紫璇是八点档的女神，其实已经离婚3年了，然后独自抚养一个儿子，说可是比较辛苦的是，除了是单亲妈妈之外，儿子在小时候被这个检查出来确诊是迟缓儿，所以就来，你自己说说，出生3周的时候是不是？出生3周的时候，那个时候，每个礼拜都会有小儿科医师到月子中心嘛。那天我就接到电话，他就跟我说，他看了一下我儿子的喉咙里面，他是喉头软化。我那时候就不懂，我就说那个是什么？他说不要这么担心，就是回家之后稍微观察一下他的呼吸状况。那我就很紧张嘛，我就赶快上网搜寻什么是喉头软化，它就是说有轻度、中度跟重度是有分的，就是小朋友出生的时候，上颚这个地方有一个骨头，那可能发育不完全，它是上颚这块是软的，那人在呼吸的时候是这样子，这是气管，然后这是上颚，是这样挤压。但是正常人家是这样吸气，它是到这里，那它是软的时候，上面这个就会塌下去，吸气就完全盖住气管。哇，所以他说严重可能会到就死亡，所以那个时候又窒息，我就很紧张。但是家人都说他不要紧张啊，他就可能是轻度的，然后长大就会好了。那从月子中心带回去的第一天，那新生儿嘛，然后或者新手妈妈，我就每天就这样趴在他的床边，就这样看他，就除了上厕所以外，几乎没有离开。所以第一天我就发现，我这样看他的时候，他在睡觉，他的那个嘴唇会从粉红色，然后慢慢变成白色，再变成灰黑色，我就吓到说，为什么嘴唇会变色？就想到医生跟我讲的，是不是他那个喉头软化很严重？我就跟家里面的人讲，他们就说我们再观察一下，会不会是小朋友啊，新生儿没那么严重。但是我发现他那一天哦，我一直看着他，大概有2-3次这样的状况，嘴唇变色，然后时间越来越长，我觉得他不能呼吸，我就立刻送去中校医院的急诊室。然后最害怕的事情来了，他在急诊室待了1-2个小时，他都没有发作。所以医生没有办法说判断说这是什么状况，他嘴唇都没有发黑，他就说那妈妈你跟爸爸就先把小孩带回去好了。可是我根本就不想离开，因为我觉得他就是有问题，我就一直站在急诊室的门口。那3-4个小时过去了，我就想说那就先带回家好了。可是我又很怕晚上不能呼吸，因为睡着了我没有发现。是，结果就刚好在离开的时候，他突然很严重，整个黑掉，一瞬间嘴唇变黑，那护理师就把他这样抓过来，然后这样用2只手按压他的小心脏，压了10几秒之后，他才放声大哭，然后就立刻把他送到那个大人的病床上面，然后送进儿童加护病房。那1-2个礼拜都是带着呼吸器，因为他们确定他是这边的确有缺陷，所以后来就在亲朋好友的介绍，就转去比较大的医院，给比较好的医师去做那个检查。那送进去的当天，他要我签一份就是切结书，那切结书里面就是这么小的小孩1个月大，可能会在全身麻醉的过程中，因为做检查一定要全身麻醉，可能会过世，或者是更严重的状况。我就其实那个时候很不想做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就只好就签了。那签了之后，检查完医生就请我进去，我就看到他躺在床上，那么小一个身体，然后躺在那么大的床上，全身插满了管子，然后打点滴，然后那个内视镜插进他的嘴巴，那管子那么粗，我就很心疼。然后还好的是他没事，但是医生要我当下就做决定。他说他就是喉头软化加舌头后倒，舌头后倒就是因为小朋友听不懂我们讲话嘛，所以他在睡觉的时候地心引力的关系，舌头会自动这样往后，
他没有办法就堵住自己往前这样伸出来，因为他也听不懂，所以你也不能告诉他说你要舌头要往前，所以他等于睡觉不能呼吸这样盖住以外，他舌头这样往后，所以整个没有办法呼吸，所以医生就说他立刻可以手术，不要再让小朋友麻醉第二次，因为太小了。然后那个时候我还是一片空白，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然后当下就说好，就做那个手术。手术完了之后，我以为就这样过了，因为他住了一两个月在荣总嘛，我以为住这么久，对，就手术很久，做两个月，然后回家之后带了呼吸器，带到他六个月大，就呼吸器，然后还有心跳的仪器，怕他晚上突然不能呼吸。我以为结束就好了，六个月大的时候，结果有一次。六个月大已经会爬了嘛，他有一次突然嘴唇变黑昏倒，在我面前昏倒，我就立刻打119，就再送回去荣总，然后医生就说他的脑袋不正常放电，所以他会常常会这样昏倒，突然不能呼吸，所以但是他又每次都没有在医生面前表现出来，就每次只能带回家观察，就医生说如果再发生就一定要录影，对，让我们知道他发生什么状况。对，那后来就录下来，那个过程大概昏迷了一分钟左右，就有录下来。那后来他也是又再送回医院，又住了好几天，就检查出是癫痫，可能是因为刚出生他喉头软化不能呼吸，所以导致脑部发育不完全，因为那个时间太长了，然后又开刀，所以他就有癫痫的状况。一直服药，连续服药到3岁，他才比较好。然后现在快6岁了，就是要去上职能治疗啊，然后语言治疗，比其他的小孩都还慢。但是我发现给了奶奶或者是外婆顾之后，又比较好。可能是我觉得是我太紧绷，所以就会给他太大压力，那奶奶跟外婆就会比较放养、比较宠他，想干嘛就干嘛，所以他现在变得很健康，也很会讲话。年轻人，你在迷惘吗？听我一句话，少奋斗30年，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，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，跟着星象趋吉避凶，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。年轻的朋友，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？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。